如果小珍在这边演驱魔，再加上这个背景的话，哇塞，一定超加分的。我好像感觉到一股强烈的气场。我现在在这里，会不会突然哪一天就消失啊？你不要闹啊！你知道你这样会害死大家。我觉得这一季蛮大一个差别是，过去面对到问题比较是跟小珍这个角色去看待其他人的事情，那这一季比较多事情是跟他比较相关一点的东西。我觉得第一季小珍其实她还没有意识到，她虽然通灵这件事情是在帮人跟鬼沟通，但其实是在解人心里面的疑惑，其实蛮像一个心灵导师的，只是她没有意识到。可在第二季的时候，非常明显是小珍她发现这件事情的重要性了。建议你选一个听起来顺耳又好听、喜欢的啦，这样子哈，有好的意念，人就会好了啦。他其实发现，除了他在帮别人解决事情之外，他也从解决事情这些状况内，他自己也获得了解答。其实帮助别人，有的时候其实真的是帮自己。我觉得这是第二季谢雅珍的成长，跟第一季很不一样。这是新形态的宫庙，信仰要跟着时代的进步嘛。我在戏里头角色是汤胜元，然后跟金圣在呢是同父异母的兄弟。我们这一次出现了某几个新角色，他其实我觉得对谢雅珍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其实是去勾起他对于宫庙文化心里面重视的程度到底是多少。小童一直以来在班上是不会被大家注意到跟发现的一个人，本来是有一点我是针对谢雅珍，但是后来因为跟导演的沟通，角色变得比较被动，然后比较是受到身边很多人的影响，或是在一个没有办法决定的情况下被大家推上去的。我不会认为他是一个多坏的角色，他还是一个以爱为出发点。张宇轩他的爸妈是大学教授，然后生活环境很好，但是因为他先天身体不太好，他很容易气喘发作。张宇轩，《通灵少女2》第二季我非常喜欢，都是因为他离我们生活很近，但是其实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他，然后他带给我们更多的勇气去看待这件事情。第二季我已经不是在演戏，我真的很像直接就是变成谢雅珍这个人，我会一直觉得好像自己有一个男朋友已经死掉了，然后或者是自己跟同学的相处、跟家人的相处，我都会觉得那一切都是真的。这是让我觉得第二季很不可思议，我觉得很有趣的地方，但也是一个非常非常难受的地方。我觉得不是要去教育观众说你在看这个片的时候你要成长到什么程度，而是你可以多想一些什么样的事情，你可以多有一些什么样的面向去面对到生活的东西，这样。